雨水的降临阻碍了萨基娜原本的工作计划，她现在不用担忧住所的问题，因此萨基娜有着自己接下来的计划和打算。展望着未来的生活，她知道自己需要一份工作来养家糊口，她并不会一直停滞不前。罗亚让妈妈给她做点吃的，不过由于家里的煤气罐气体已经用完，没办法给她准备食物了。昨天，摄影师联系了司机小哥，让他前来帮忙带走了空的煤气罐去充气。虽然没办法用煤气灶做饭，但萨基娜还是可以用取暖炉把牛奶加热，再让罗亚搭配着薄饼吃，解决饥饿的问题。屋外传来了汽车的声音，司机小哥已经到达。萨基娜准备出去迎接这位期盼已久的救星。小哥从货车上取下1桶燃油，他为萨基娜带来了一个燃油取暖器。这个小巧而实用的设备将成为这个家庭度过寒冷时刻的得力助手。司机小哥还带来了重新充满气体的煤气罐，让这个小家庭再次拥有了烹饪和取暖资源，为生活带来了便利。燃油取暖器是司机小哥专门为罗亚带来的，他考虑到罗亚的需求，为他提供了额外的关怀。对于萨基娜和孩子们而言，这就是一份珍贵的礼物。萨基娜将煤气罐连接上软管，她现在可以方便地进行烹饪，为孩子们准备美味的食物了。司机小哥刚刚在搬运的时候，不小心划伤了手。小哥开始帮着萨基娜安装新的燃油取暖器，需要先把原先的柴木取暖器搬到屋外。这种燃木或者燃油取暖器在伊朗的偏远山区使用相对较广泛，这些地区缺乏其他取暖设备的便利性。小哥把新的燃油取暖器放在了原先的位置上，开始了安装过程。需要先把燃油箱安装上，并确保和燃烧室之间的连接口没有松动。小哥继续安装排烟管，要确保每个连接点都紧固，以防止燃烧产生的废气泄漏。最后一根排烟管有点长，需要裁剪一节才能顺利地安装上。由于需要调整排烟管的长度，安装过程变得有些麻烦和费时。司机小哥今天的帮助对萨基娜来说犹如及时雨，正如屋外的雨水给这个山区带来了一些困扰一样，小哥的支持成为了度过困难时刻的关键。经过小哥的一番忙碌，
他顺利地安装好了排烟管，接下来需要先把燃油加入油箱中，进行点火测试。萨基娜把燃油倒入小桶中，小桶带有小嘴，使得燃油能够有序地流入油箱中，避免了溅出或浪费。司机小哥拿来一个吸油的设备，通过按压的方式将大油桶里的燃油吸入到小桶中，这样可以避免浪费。小哥带来的设备齐全，考虑周到。小罗亚已经迫不及待地期待着新的取暖器点燃，期盼着温暖的气息。新的燃油取暖器比之前的设备更加高效，不仅能够提供持久的热量，而且温暖感更为明显。燃油取暖器成功点燃，里面的火焰熊熊地燃烧，散发出温暖的光芒，这让罗亚感到好奇。他贴近炉子，凝视着里面燃烧的火焰。妈妈担心贴太近会有烫伤的危险。小哥和罗亚的双手都弄得很脏，他让罗亚一起去洗手。现在新房里装备了最新的燃油取暖器，罗亚不再需要忍受寒冷。过去的取暖炉不稳定，时而忽冷忽热，需要定时添加木柴来维持火焰。一旦火焰熄灭，房间就会迅速变得寒冷，需要重新点火。而现在的燃油取暖器不同，只要燃油的储备足够，它就可以持续燃烧，提供稳定而持久的温暖。无需频繁添加燃料，也不会出现忽冷忽热的情况，使得整个居室始终保持着舒适的温暖。萨基娜让司机小哥算一下这台设备的费用，可小哥却表示他不需要钱，而且还拿出了一笔钱给罗亚，让他可以买自己喜欢的零食。这笔钱虽然数额不多，但对于罗亚和萨基娜来说，它代表着更多的是一份心意和关怀。小哥起身准备离去，他还要去忙着工作。对于司机小哥的暖心帮助，萨基娜非常感激，让他感到无以回报。由于下雨导致路面湿滑，小哥的车轮陷入了泥泞的地面。萨基娜找来石头，提供一些额外的抓地力。经过一番尝试，小哥终于成功地让车轮脱离泥泞。罗亚将司机小哥给他的零花钱交给摄影师，让摄影师下次来的时候帮他买点零食。妈妈放下熟睡的瑞秋，准备让他躺着好好睡一觉。屋内弥漫着暖意，母女三人现在可以安心地享受舒适的生活。瑞秋和罗亚可以在温暖的房间里安心入睡，不再受寒冷的困扰。雨水不知疲倦地从云层中洒下，门前的小河因雨水的注入而不断上涨。雨水对于这片土地上的人们来说是一份宝贵的礼物，为山区带来生机。罗亚也躺下陪着妹妹一起睡觉。现在屋内温暖舒适，她不再因为感到寒冷而辗转难眠，也不再因为寒冷而哭闹不安。新的取暖炉为这个家庭带来了一份实实在在的保障，让母女三人的生活质量得到了提升。
今天的天气让山区显得阴沉沉的。萨基娜在马灯的照耀下开始准备晚餐的食材。取暖炉不断地发出噪音，这是新炉子的一个缺点，火力调节的越大，噪音也越大。萨基娜将食材下锅了，今晚的晚餐就是西红柿炒鸡蛋，这是一道他们常吃的家常菜。母女3人的生活相当朴素，每一餐都是为了填饱肚子而简单烹制的食物。在摄影师和司机小哥的不断帮助下，萨基娜和孩子们的生活逐渐迎来了改善。有了基础的生活设施，不仅为母女3人带来实质上的帮助，也让萨基娜的生活压力减轻了很多。这为她提供了更多的时间和精力去关注孩子们的成长和需求。萨基娜清洗菜叶，这些嫩绿的菜叶将搭配着西红柿炒鸡蛋一同呈现在餐桌上。屋外的雨逐渐减小，化为了毛毛细雨。不一会儿的功夫，萨基娜就准备好了晚餐。不过孩子们还在熟睡中，看来今晚的晚餐，妈妈只能一个人品味了。罗亚睡得很沉，对于妈妈的呼唤没有任何回应。每到降温的时候，罗亚晚上就会因为感到寒冷，从而影响她的睡眠。因此白天她需要好好的睡眠来补充体力和精神。再加上孩子的身体在成长发育的阶段，本身就需要比成年人更多的睡眠时间。瑞秋已经醒来，她显得非常安静，或许是妈妈的存在让她感到安心。妈妈刚刚吃完了晚餐，她收拾好餐具，准备陪着瑞秋玩耍。罗亚还在沉睡中，缺少了孩子的活力，让屋内显得很安静。萨基娜为瑞秋戴上帽子，让她感到温暖舒适。雨天的生活慢了下来，室内弥漫着一种宁静的氛围。炉火为这个小小的空间注入了一份安宁和温暖。没有了屋顶漏雨的困扰，萨基娜可以坐在屋内陪着孩子们，不再为外界的恶劣天气感到担忧。如今的新房内部温暖舒适，成为了一个真正意义上的避风港。